路西犯规，机械进球。朱健。法路西犯规，机械进球。犯太多次了。法路西28号3次犯规。 换龙斯特了，龙的不要换龙斯特。3分球，还需要卡位，走，慢来。上了，好球！马路西78号翁启恩。快攻！球出界，双方请求换人。 你的手还好吧？慢，快点来！好2分球。 他现在有球2次，施国伟。机械性请求换人。你刚才那球头上那个卡，你要其他球，我叫有卡，直接这样推他，不是这样子，只是靠着他推他，我不会说。3000几分了，好球！好球！马路西12号潘腾顺。抬住，不要跳！卡位！3分球，好球！慢，唐顺先上来，先上。好球！机械进球。卡位！3分球。经济进攻篮板，球进。20号魏玉元。 力也要卡位啊！看那球，中国已经上来了，不要！先过来！回来！好球！走！
有吗？朱贵要不要去换？他说他要打了。我说朱贵要不要去换一回？这是20号魏晋元。吉恩，吉恩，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双方请求换人。换一个，换一个。好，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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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球，球。杰你还可以吗？辛苦了，杰。进来点，进来点。3分球。力量！挡球，挡球！3分球，接是进攻篮板。接是6号。